新加坡的定时炸弹、空调火灾、空调误用的隐患，通过正确的电线处理，防止卧室火灾，避免二手单位爆炸风险，定期维护确保安全。意识，终极安全工具，永远不要低估简单检查的力量。今天的步骤可以预防明天的灾难。如需获得许可的电线工作，请致电我们96807211。